看什么看啊？你怎么回来了？我下班了，我不能回家吗？过了6点半了，没违反规定吧？不是应该？我应该什么呀？没事。越热闹越好，求你快点。好吧，给他制造点噪音。爸爸，哎，谢谢爸爸，特别开心。我跟你说，现在我正在跟公司的同事、领导一起聚会呢，他们非要给我过这个生日，我拦都拦不住。你听，他们正跟我唱生日歌呢，快听。是不是？放心吧。是，工作特别顺利，领导也照顾我，啊，我知道。您自己多注意身体才是真的，一个人千万别省吃俭用的。周末有时间，我回家去看你啊，来，拜拜。音乐停。谢谢，真的特别感谢你，狗剩儿。刚才我爸，今儿这日子他怕我一个人特别。不开心或者没有人陪我，然后因为你在嘛，我就让你帮我撒了个谎，安慰安慰他，特别特别好。如果没有你在，我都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谢谢。你干嘛这么看着我呀？是我不应该不跟你打招呼就让你跟我撒这个谎，对吧？我以后不会再犯这个错误了，我也不是故意的。我就是不知道怎么接我爸这个电话。30岁生日快乐！老婆，放生日快乐歌。知道我过生日啊！作为一个合格优秀的二房东，对自己的租客要了如指掌。可是我30岁了。